大家好，欢迎来到 TensorOS Tiny 物联网操作系统学习课堂，我是杰杰。今天我们来讲解一下事件相关的一个知识点。那么之前的话，我们已经讲解了一个信号量。那么我们今天来讲解的一个事件呢，也是用作一个同步的一个功能的，与我们的一个信号量有点相像，但是呢，却又有点不一样。我们接下来就讲解一个事件的一个东西。那么这里是我的一些个人简介，这是我的一个 CSDN 的一个博客，这是我个人搭建的一个博客网站，以及我的一个 GitHub。那么大家可以在我的一个 GitHub 上去获取一下我的一个开源源码，然后本系列的一个课程呢，也可以通过我的 GitHub 去下载。当然了，你也可以去我的一个个人公众号，里面我会每周都会写一些干货的一个文章，而且还没有广告。然后这里是我的一个微信二维码，如果你要加官方微信群的话呢，那么你可以扫一下我，说明来意，我拉你进群即可。当然了，这里还有一个官方的一个 Q 群，大家可以查找一下，然后加进去就可以了。然后这里的话，我们就正式来讲解一些事件相关的一个知识点吧。首先会讲解一个事件的一个基本概念，以及 TensorOS Tiny 中呢实现这个事件的一些依赖的数据结构。同时，我们来创建一个事件、销毁一个事件，然后等待事件或者说发送事件这些函数的一个实现过程，以及它的一个使用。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事件呢？这样吧，先说一下我们这从逻辑编程之中的一个思想吧。在逻辑编程中啊，大家很可能会用到一个 flag 一样的一个变量，这种变量是吧？用作标记一下某个事件的一个发生，然后呢，在一个 while 循环中啊，就是要一个。在 while 循环中去判断一下这个 flag，也就判断一下这个标记是否已经发生。而如果是等待多个事件的话呢，就是说我可能会有 flag 一、flag 二、flag 三，是吧？那么这样子的话，就依次判断一下 flag 的一个变量的一个值。不过呢，也有一些比较聪明的一些同学啊，那么他认为啊，这个 flag 它是一个，假如我是一个八位的一个变量。那么我就有八个 bit，就八 bit 表示这些事件。那么一个 bit 就表示它一个事件的一个发生。那么一个 flag 呢，就可以表示八个事件的一个发生。因为每一位发生了就设置为一，如果没发生，那么就设置为零。这样的话，如果我要判断一下任 flag 一和 flag 二是否发生，那我就判断一下第零位和第一位，bit 零和 bit 一这两个位是否被置一了，就可以判断一下这个东西是否已经发生了，对吧？那么很显然，我们的一个这种方法啊是非常好的，而操作系统之中呢也是依赖于这种方法去作为一个事件的一个基础原型。然后我们来了解一下事件的一个基本概念吧。在操作系统之中啊，事件其实是一种内核的一个资源，或者说内核的一个对象，它跟我们的一个队列、信号量、互斥锁都是一样的一个东西。它主要是用于一个任务与任务之间的一个同步，中断与任务之间的一个同步。但是呢，要注意它不提供数据传输的一个功能，也就是说，它不能够像我们的一个队列一样去提供一个传输数据，它只是用作一个同步，或者说用作一个标记，当这个事件发生了，然后再去处理它，这样子就形成了一种同步或者标记。那么我们之前也使用过一个信号量作为同步啊，事件呢与信号量作为同步有细微的一个差别，事件它可以一对多，多对多的一个同步，就是说它一个任务可以等待多个事件的一个发生。就好比我的一个任务一在这里，它可能等待着一个事件一，事件 A 发生，
然后等待着事件 B 发生，也可能等待着事件 C 发生。那么这样的一个一对多的一个事件发生啊，它可以是一个任意事件发生，都可以唤醒一个任务一，也可以把 A、B、C 事件都发生的时候才唤醒这个任务一。这样子的话，就是一个一对多的一个同步。同样的话，也是可以多对多。就比如说，我任务二，我在这里也可能等待着 A 事件发生，也等待着 B 事件发生，也等待着 C 事件的一个发生。这就是一个多个任务，等待多个事件，也就是多对多的一个同步。而且每一个事件呢，只需要极少的一个 ROM 空间了，来保存这个事件的一个齐标。或者说，它的一个事件的一个集合，我们用齐标来说就比较好。然后呢，一个事件或者说一个事件控制块啊，它包含了一个齐标，齐标的每一个位呢，表示一个事件。就好比我们这里的一个 flag，它的每一位就表示一个事件。如果发生，那么这个一位就被置一；如果没有发生，那么这一位就会被置为零。那么这个齐标啊，存储在一个 k event flag 杠 t 的一个数据类型的一个变量中，它的名字呢叫做 flag。齐标呢，简单理解，它就是一个事件标记的一个变量了。那么这个变量啊，在事件控制块中被定义了，每一位代表一个事件，就好比如果你是16位的一个数据类型，那么它就代表有16个事件，16个事件，因为它的每一位，就每一个 bit 就代表一个事件。那么我们任务呢，可以通过逻辑与或者说是逻辑或与一个或者多个事件形成一个关联，在事件发生的一个时候啊，就这个任务会被唤醒。简单来说，逻辑或呢，就是一个独立型的一个同步，指的是任务所等待的若干个事件之中啊，任意一个事件发生都可以把这个任务唤醒。就像我们之前说，这个任务一它可以等待事件 A、等待事件 B、等待事件 C。那么 A 发生时，那么可以唤醒一个任务；B 发生时也可以唤醒一个任务。这就是一个逻辑或，就是独立型的一个同步。而如果是关联型的同步呢，就是逻辑与。当且仅当 A、B、C 事件都发生的时候，它才会把这个任务一给唤醒。就是说，它等待的所有事件之中呢，全部都发生的时候啊，它才会被唤醒。这就是一个事件的一个基本概念。那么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说了这么多，事件呢，它实质上是一种实现一个任务之间的一个同步的一个机制吧。或者说可以实现一个任务与中断之间的一个同步，但是呢，事件是并不会传输任何的一个数据的。在多任务的一个情况下，任务和中断之间往往需要一个同步的一个操作。一个事件会告知这个等待之中的一个任务，就是说它发生了，就会告知这个等待之中的一个任务，形成一个任务与任务之间、中断和任务之间的一个同步。而且事件它并不是有，它是无排对性的，就是说你多次向这个事件，就是说假如就像我点个灯对吧，我打开一个灯，那么我可能会打开很多次，那么无论如何我这个灯最终都是打开的，即使你是打开了多次这个灯，那么这个灯它又不会关闭，你始终还是打开的，这就是它的一个无排对性。如果多次向这个任务呢，设置同一个事件的话，如果这个任务还没来得及把这个事件给读走，那么只等效于设置一次，而不会像一个信号量一样，它会有一个计数值，你设置了多少次，那么它的一个计数值就被设置多少次，而事件它只会设置一次，因为它存储一个事件的一个区域，也就是一个 bit。 虽然说它的一个齐标是有，假如它齐标是16位，但是它需要存储16个事件，那么每一个事件它只有一个 bit 的一个空间，要么0要么就是1，这就是一个事件。而且事件可以提供一对多和多对多的一个同步操作。一对多的一个同步模型呢，就表示一个任务在等待多个事件的一个触发。多对多的一个同步模型呢，就表示
这里的一个写作 PPT 的时候，把这个给忘了给它去掉。如果是多对多的一个同步模型，就表示多个任务啊，在等待着多个事件的一个发生 A、B、C。那么任务二也可能会等待 A、B、C 这个事件。任务可以通过这个设置事件的对应的一个位来实现它的一个触发和等待的一个操作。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TensorFlow Tiny 中啊，它是怎么来实现这个事件的。我们来了解一下事件它的一个数据结构。可以打开我们的一个代码，这个代码的话呢，是可以通过我们的一个，通过我的一个 GitHub 吧，或者说通过我的一个公众号去获取得到这个代码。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内核源码之中关于事件的一个实现，它就在这个 TLS event 这里的一个点 C 和文件这里，点 C 源码文件这里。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事件控制块的一个数据结构，叫做 K event-t， 这里就是它的一个事件控制块的一个数据结构。它其实是非常简单的，它只有两个成员变量，一个就是一个 pan object 的一个成员变量。我们也说了非常多，它其实上是继承于内核对象的一个成员变量了，它里面有一些 tap 的一个内核对象的一个类型，以及它等待的一个列表。然后呢，这里的话 flag 的话就是它的一个旗标，它是一个32位的一个无符号整形的一个变量。那么就表明这个 TensorFlow 中啊，它最多能够标识32个事件的一个发生，因为它是一个32位的变量，每一个位呢就表示一个事件，那么它最多就能标识32个事件的一个发生。好，那么除了这个事件控制块以外啊，还有一些其他与事件相关的一个数据结构。在任务控制块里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关于任务控制块里面的一个数据结构。可以找到 tls-task.h 这里，在它的一个任务控制块这下面可以找到，如果我们的一个事件的红定义使能了，那么它就会把这些相关的一个变量给编译进去。那么在这里的话主要有三个变量，首先它的第一个变量就是一个期待的一个，就是说它第一个变量就是 OPT event pend， 就是等待事件的一个操作类型。那么它可能会，我们看一下这个等待事件的一个操作类型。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那么它可能就是这里 TLS event.h 这里的一个红定义，它可能会等待一个事件，也可能等待所有的一个事件 any 和 all。 any 的话呢就是一个任意的一个事件， all 的话就是等待所有的一个事件。这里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清除事件的一个操作，那么这里的话我们暂时先不说，我们回头来看一下这个等待事件的一个操作类型就有三个。然后呢这里的话还有一个是 flag， 就是说它任务在期待等待的一个事件，期待发生的一个事件就会被记录到这里，它其实也是一个32位的一个变量。然后呢这里的话是用于它是一个指针，它这个指针呢其实是一个表示任务等待到的一个事件，也就是说如果它发生了一个，如果这个任务等待到了这个事件呢，那么它就会被记录到这个变量里面，通过这个变量来返回给任务。这个就是它的一个与事件相关的一个成员变量在这个任务控制块里面。然后除此之外还有一个与事件相关的一个配置的一个头文件，红定义就是在这里，把它打开就可以表示我们已经使用一个事件。然后呢
在 Event DH 这里啊，其实还是用于一些操作事件的一个 APT 的一个选项。第一个就是一个 Init， 就是说这个任务在等待任意一个事件的一个发生，就是逻辑 hold， 只要有一个事件发生了，那么这个等待的一个任务都会被唤醒。而这里的是一个 all， 表示一个任务在等待所有事件的一个发生，就是说逻辑语，当且仅当所有的一个事件都发生的时候，这个任务才会被唤醒。然后呢，这里的话还有一个是清除等待到的一个事件的一个期标，那么这个的话它是可以通过一个后运算符与这两个去使用的，而它则是一个互斥的，你不可能等待一个事件又等待所有事件，所以说第一跟第二它是一个互斥的，而第三跟第二，或者说第三跟第一呢，它都是可以通过一个后运算符去混合使用的。那么除此之外啊，还有一个枚举类型的一个数据结构，它主要是用于一个发送事件时的一个选项操作，比如说它发送事件时必须清除事件的一个期标，有时候它覆盖它，而覆盖的话呢，它会影响所有的一个事件，也可以保持它本身的一个其他的一个位，就是说不受影响。假设我来解释一下它的一个操作，假设我的一个32位的一个事件的一个期标，对吧？那么假如它是10001，假设这里前面很多个零，假设有第一个事件发生，第二个还有第五个事件发生了，那么此时我又要设置它的第三个事件呢，那么我可以使用它的一个覆盖式，如果是覆盖式的话，那么它就会变成00100，那么只会设置为第三个，而它因为它会影响其他的一个事件，而如果你选择了一个不覆盖的话呢，那么你就会不会影响第一个跟第五个事件，把第三个给设置就可以了。这就是这两个枚举变量的一个含义，在这里枚举变量 TLS event.h 这里的21行左右。那么我们由于时间的关系吧，这节课也就暂时讲解到这里，因为事件还是比较简单，我想把这些时间留给下一节课再讲解。然后本节课的话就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可以加入一个官方的一个群聊，也可以加入这个学习的一个交流群，也可以加我的一个微信，或者说直接去我的一个博客上看一下我的一个这个，在我的一个博客上写的也是比较详细的，大家可以来看一下，都是一些源码的一个分析。那么这里还有我的一个公众号，坚持原创无广告，每周都会花一点时间去写的。好，由于时间关系，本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